小罗，等等我，等等我。干嘛呀？我走到半路，突然想起个事儿，我有一个朋友跟你特别合适。相亲？我不去。禁欲系美男，颜值跟你特别配，智商爆表，正好跟你互补。我已经跟他联系好了，一会儿人家就过来。等一下，你再敢提一次相亲的事，我就把你终身拉黑，还不快消失！反正我已经联系好了，你等着啊。禁欲系美男，江医生这么快就把人弄出来了。你干什么呀？扮禁欲系美男还是玩 cosplay 啊？还有吗？嗯？谁？你是谁？我该怎么报答你？几瓶水而已，不用客气，家祸救急嘛。滴水之恩当涌泉相报。你叫什么名字？啊，我知道了，喝水只是你的借口吧？你真正的目的是为了接近我。告诉你，任凭你使出18般撩妹技艺，我都坐怀不乱。我根本不会对你有半毛钱兴趣的。我只是想喝水而已。别狡辩了，这么 low 的泡妞伎俩早就过时了。谢谢。回去告诉江医生，让他等着大刑伺候。几瓶水而已，不用客气，家破人亡嘛。现在骗子这么多，谁知道他是真的假的呀？也许是真的呢。又是你！你住这里？我不跟你相亲，你就要霸王硬上弓是不是？就你这点小实力，还想追本姑娘？今天晚上我要住这儿。你休想！我在这里不认识别的人。我跟你也不熟啊。至少比别人熟。现在骗子那么多，谁知道你说的是真是假啊？也许是真的呢。这句话怎么听着这么耳熟啊？我同意你了吗？难道你是江医生的病人啊？喂！江医生，你什么人啊？弄个变态来还不接电话？你姓杜吗？不是。
你为什么不姓杜？我爷爷姓沈，我爸爸姓沈，你觉得我姓什么呀？你才姓杜呢，你全家都姓杜。这间宅子是你们家祖传的吗？是我爷爷年轻的时候买的。不对，你问我那么多干什么？我干嘛告诉你啊？我对你没兴趣了。很好，今天晚上我住这儿。我都跟你说了，我对你没兴趣，你别住这儿。卧室在2楼。江医生，你介绍的人怎么这么变态啊？喂，你别走，别走！喂，你这人怎么这么厚脸皮啊？江医生说要来个朋友，也没说让你住这儿，你听见没有？听到没有？喂！好吧，你住这间，我看在江医生的面子上，就留你住一晚。但是，我警告你哈，可别有什么非分之想。姑娘，我可是在道上混过的，你要是敢惹我，我保准你死得很有节奏。敢破门而入，我就敢手起刀落。喂，点他。没人啊。谢天谢地，幸好昨晚没有出什么事情。一大早那个变态就已经走了。也许没走呢，说不定啊，他这会儿还是在你家呢。哼，
说不定你现在回去啊，你家都已经被搬空了。谁让你昨天不接电话的？谁知道你智商那么令人着急啊？小罗，你也太大意了，什么陌生人都敢往家里领，一旦遇上什么逃犯，先劫财再劫色，那怎么办啊？干嘛？防身啊！哎，说，你在这儿想干嘛？说，你有什么企图啊？哎，什么玩意儿这么响啊？这院子都整理过了。是你打扫的吧？午饭准备好了。哇，这么多好吃的呀！哎，医生，好好吃啊！我以前吃的那都是什么玩意儿？这些才是真正的美食！哎，赶紧吃，赶紧！菜不会有问题吧？哎呀，能有什么问题啊？这么好吃，肯定不会有问题的。别一惊一乍的啊！赶紧吃，赶紧吃，坐下来吃。哎，不过话说回来，能做这么一桌子美食的人，肯定不是什么坏人，对吧？喂，你既然不认识江医生，你怎么不早说啊？我没有说我认识江医生。哎，你说你一个大男人不好好在家待着，跑我们小罗家住什么呀？我没有家。啊？那你的父母亲人呢？都去世了。朋友呢？我没有朋友。哎呀，这位兄弟，你脸上就写了一个字儿，惨。原来你那么可怜啊！我还以为你是骗财骗色的变态呢。这什么味道啊？没戏！小罗，你快来看你的电视。我的电视！你这个来路不明的变态！你对我家到底做了什么？我做了什么，你都看到了。你在造孽！你还有理了？哎，被你这么一说，你做的菜好吃是好吃，怎么回味起来有一股臭豆腐味啊？哎，你不会真的下了毒吧？我早跟你说了，让你别吃了。说，这饭菜里下了什么？我只是用了井水。井水？哪来的井啊？那边有一口白色的井。那边是厕所。难道是臭水马桶？去！看你第一眼我就知道你不是什么好东西。还假装帮我们整理房间，帮我们煮饭，心机可真够重的。我告诉你啊，趁我们没有发飙之前，赶紧滚！你最好别再回来了，我见你一次打你一次。哼！我吐一会儿先。你看什么看啊？你砸了我的电视机，然后还让我们吃马桶水做的饭，还差点让我们煤气中毒。我只认识你。鬼才认识你！那你的父母亲人呢？都去世了。朋友呢？我没有朋友。
我们要事先约法三章啊！你想住我家可是不能白住的。爷爷正好生病了，家里正好缺个帮手。再说你还打烂了我的电视机。从今天起，你就是我的小工了。你要认我差事，认我奴役，认我使唤。对了，你叫什么名字？吴居兰。哦。嗯。吴居兰，你这个人长得倒是不丑，但审美的品味怎么就这么令人堪忧呢？你说你成天穿成这样到处跑，不让人怀疑你的智商都很难。现在呢，你既然要当我的小工，我就得给你换换造型，免得你出去丢我的人。换什么造型？换个我顺眼的造型啊！像你这种100年前就已经过时的造型，也就你这种奇葩会穿出来。你没有权利对我的私事指手画脚。除了换造型以外，你这个发型也要换一换。吴居兰，门口有人找你。哎呀，怎么办啊？头发剪掉了，现在一边长一边短，比刚才更丑了。要不我行行好，帮你剪利索了吧？你肚子饿了？谁要你那么多废话？赶紧干活去！吴居兰，你既不是海岛人，身上又没有半毛钱，还打扮得这么奇怪，你到底来干什么的？我来找一个人。原来你听得见，那你还装听不见的样子，为什么不答应我？想问什么？问吧。我问你，你怎么会用电脑了？还有那洗衣机怎么回事啊？柜子里有说明书。你的意思是，你看说明书就学会了？没错。
如果没什么事的话，我去干活了。没有了。好厉害啊！一下子就会了。你拿炮跟我换个兵。嘿，来啊，再来啊！爷爷，落子不悔啊！来来来，哎，我的炮什么时候在这里啊？哎，爷爷，咱不能耍赖啊！爷爷，哎，小罗。爷爷，您是不是下棋下久了嗓子不舒服？我给您拿茶叶泡茶。哎，小罗，我去拿茶叶，你来陪爷爷。啊。大头，哎，爷爷怕你找不到茶叶罐，让我来帮你。啊，找到了。太好了，我就说嘛，爷爷多操心了。走吧。你先去吧，我收拾下就过去。嗯。记者从警方处获悉，本月以来，青州市发生多起抢劫猥亵女性案件，嫌疑人伪装成无家可归人员，利用年轻女性涉世未深，具有同情心等特点，万全尾随多名受害人回家，来，拿着实施抢劫。看清楚了啊！目前，舰长。哎，小罗，尚未落来，警方建议广大女性提高看清楚了啊！不要随意收留身份不明人员。就是那个变态色魔的长相啊！镇长，你会不会太紧张了呀？不是，什么我太紧张了？你没有听说啊？这个变态色魔已经坐船出海了，很有可能已经到咱们岛上了，你可得小心点啊！你站住！完了，完全一模一样吗？那个吴菊兰，我想了想，你欠我的钱不用还了，你现在马上离开。不行，我不同意。哎呀，你怎么可以不同意？这是我的家，我让你走你就走了。我说好打工还债的，我就要信守承诺。现在债没有还清，我还不能走。喂，你怎么听不懂人话呀？我不要你的钱了，我要你现在立刻马上就走。哎，我老实告诉你，我已经知道你身上的秘密了。你知道我是谁了？对啊，我当然知道了，而且我已经都打电话给镇长了。你要是现在不走的话，你等人来抓你吧。你还知道什么？说。你这个变态！不，你不是变态。我家里有很多值钱的东西，你都拿走吧，你千万不要非礼我。
镇长，是我沈罗。我告诉你啊，我们家那个新来的吴菊兰，好像就是那个变态色魔。哎呀，你赶快派人来救我，再晚一点我就不保了。啊？那色魔已经落网了。那就当我没说过吧。曼陀罗，这究竟有什么？我以为鲛人王有多强大，结果还是抵御不了曼陀罗的毒性。住在杜小林的老宅，种植了曼陀罗，现在似乎又发现了我的身份。这一切，难道是巧合？哎，洛洛，江医生，我给你买的发卡怎么不戴呢？舍不得戴呀？你没有送过我发卡，江医生，你送发卡的人是我。你喜欢的人明明是我，你为什么要送他发卡啊？你听我跟你说啊，那个……你说什么呢？他喜欢的人明明是我。胡说，明明是我。还胡说呢？他喜欢的人是我，真是你说你喜欢的人到底是谁？谁？我喜欢的人是……你们都别问了，他最喜欢、最在乎的人，不是你露露，也不是你芳芳，而是他的青梅竹马沈罗。沈罗现在都已经有男人了，你们要不信，上他家里看去。真的？当然是真的了。阳光真好，风吹的也好，什么都好，还不用工作。果然，只要心情好，到哪都是度假。这一切真的太美好了。这种害人的东西，本来就不应该留着。哎呀，真是气死我了！这不是花，这是1摞摞人民币呀！你们人类为了利益，什么都肯做。我说你是不是跟钱有仇啊？我自从遇到你，破了多少财？算了，我也不要你赔钱了，你跟我走，走得越远越好，我再也不想看到你。我不能走。你不能走，你烧了我的曼陀罗，你还想怎样？小罗，进度还真快。来，多吃点，别客气。爷爷，他有手可以自己夹，喏，您多吃点。什么话，没礼貌。小吴，你什么地方人啊？
海那边的。哦，海那边是哪边呢？就是海那边的。那你家里还有谁呀？无父无母，孤家寡人。那就是个孤儿喽。你做什么工作的？什么都做。什么都做，那就是没有固定工作了。他有固定工作呀，他现在每天帮我洗衣服、做饭、铺床单啊。他还要靠你生活？对啊，他欠了我好多债没还，所以替我干活还债啊。还欠你钱？这不摆明着是个吃软饭的吗？软饭？清蒸饭不啊？我要添饭。嗯。你自己不是有手吗？干嘛还要我帮你盛饭？哎，你会不会觉得爷爷今天有点怪怪的？没有啊，是你自己想太多了吧？是啊。不对啊，真的是很奇怪嘛。你说他在医院待得好好的，为什么突然回来，还揪着吴菊兰问东问西的？小罗，这件事儿，也许，可能 ，maybe 是我的错。我有话跟你说，我们家小罗啊，很小的时候父母就分开了，是我带着他长大的。我只有一个要求，就是要对我们家小罗好。其实我们小罗条件也不差呀，更何况我还有这个老宅，所有的家当将来也全部都是他的。哎呀，你去哪干？哎呀，我也别这样，老子打人不打人！你们饶我，饶我！看你奶奶一样，受伤了！停！这样不是挺好的吗？你想想，有了吴菊兰，以后爷爷再也不会逼着你去找男朋友了呀。这么说，我得好好谢谢你啦。谢谢倒是不用了，改天请我吃大餐吧。你打人不打脸，为什么不让人打脸？你笑得很诡异哦，难不成你是贪图我们家的财产，想人财两得，骗财骗色啊？停！我错了，我知道错了，我现在找爷爷坦白去啊，坦白。哎，等等。怎么添个饭去那么久啊？因为江医生说我们家的米饭太好吃了，非帮着电饭煲吃个不停啊。对。白米饭有什么好吃的？要多吃点菜，营养才够。哎，不用了，爷爷，他说了他今天不吃菜，只吃米饭，对不对，江医生？对，米饭好吃。小吴啊，男子汉大丈夫，应该先立业后成家。你现在一点经济基础都没有，我认为啊，你这几年应该先去拼事业赚点钱，感情的事啊，先放一放。啊，爷爷，其实吴菊兰是有经济基础的，对吧？你为什么踢我？你干嘛踢人家？总而言之，这件事就这么说定了。反正你们也才刚开始，现在踩刹车还来得及。可是，我们已经住在一起了。什么住在一起？吴菊兰，你瞎说什么？难道我们没有住在一起吗？
小罗，女孩子要矜持啊，怎么可以主动投怀送抱呢？啊？吴玉兰，我有话要跟你说。说吧。之前呢，你烧了我的曼陀罗，害我损失严重。本来不应该再留你的，不过看在你刚才那么识大体，在爷爷面前帮我圆场的份上，我就格外开恩，赏你多住几天，怎么样？那多谢你了。不用谢。既然我这么既往不咎，你是不是也应该知恩图报啊？说吧。别紧张，这事情很简单的。你住在我家期间呢，在我爷爷面前假扮我男朋友，怎么样？是不是很简单？只要你肯在爷爷面前帮我演戏，之前你欠我的钱就一笔勾销。还不满意啊？那你住在我这里，包吃包住都不要钱，怎么样？顾居兰，做人要讲良心的，你可别给我坐地起价。虽然我现在有求于你，但我也是有底线的，你可别想趁机敲竹杠。我可什么都没说。好吧，既然你这么有诚意，那我就答应你的要求吧。我是不是被他耍了？我事先声明啊，我们只是在演戏，你可别对我有什么非分之想。你真的想多了。东西我都已经看过了，从明天开始，我会安排别人来接替你的工作。哎，韩老板，您这话怎么说的呀？您要是对我的工作有什么不满意的地方，您可以提，我可以改进呀。不用了，你上岛也有些日子了，可我要的东西到现在一点消息都没有。既然你能力有限，就不要再耽误我的时间了。等等，我这儿还有个硬盒子，因为时间紧，我这儿只有照片。一会儿爷爷要是问你什么呢，我都会帮你回答的。喂，银盒子我都拿到手了，放心吧。你今晚办上，千万不要乱。放心。听到没有？要是你害我露馅儿的话，我们的约定就作废，你就继续干苦力吧，听见没？人哪儿去了？谁家龟孙子？来，让诸位看长什么样！撒手！东西在哪？什么东西在哪儿啊？这岛上谁不知道我注意样？别让我打得你满地找牙！撒手，快点！把东西给我！哎呀！谁呀？啊！孙雷！什么？胡闹！你告诉我，谁出的馊主意？哎呀，冷静一点，这主意也没那么糟吧？爷爷的情况你也知道，现在爷爷唯一的心愿就是希望小罗找到一个好归宿，那总不能让爷爷带着遗憾离开吧？那也轮不到吴巨兰，吴巨兰算什么东西啊？哪根葱哪根蒜啊？不行，我要告诉爷爷去。大头，不管我们有多关心小罗，这件事情都轮不到我们做主啊！这件事情小罗都已经决定了，我们作为朋友只能乖乖的配合。爷爷对小罗有多重要，不用我跟你说了吧？
你如果把这件事情搞砸了，小罗是肯定不会原谅你的。哎，小罗，终身大事可不能将就啊！你不要为了爷爷有一个交代，就随便找个男朋友，委屈了自己。爷爷不委屈的，一点都不委屈。我跟你说，那是你不知道，吴菊兰可是对我千依百顺。然后我叫他往东，他就不敢往西；我让他站着，他就不敢坐下。真的吗？真的啊，千真万确。哎，哦，爷爷，我帮你扶起来了，小心点。小罗，爷爷突然想吃柴火馄饨，你去帮我买。现在您不是刚吃饱饭啊？哎呀，叫你去就去嘛，我想吃啊。哦，好，我马上去，马上回来。哎。成哥，坐着呢。这里边是你要的所有东西，一五一十我可全给你收过来了，一手交钱一手交货吧。东西拿回去吧。怎么着？最近手头紧啊？没关系，咱俩谁跟谁呀？写个欠条不就完了吗？咱们俩这点基本的信任还是有的。大老板改主意了。东西不要。不要？什么？这不能说不要就不要。你知道我弄这东西花了多少心血，我把老婆本都给垫上了。行了，你听不懂人话是吧？我告诉你，老板改主意了，东西不要了。我有什么办法？周不文啊！你耍我玩是不是？你信不信我弄你，弄死你？你知道我谁吗？我是这片地头蛇。知道这是什么吗？你要得罪我，放蛇咬死你。地头蛇是吧？地头蛇是吧？地头蛇是吧？瞅你这德行！哎，有能耐，你别走啊！你给我站住！身高6英尺1英寸。6英尺，6英尺是多高啊？算了，应该挺高的。那你多重啊165磅。明明是中文，我怎么感觉听不懂啊？生日呢？几月几号？6月15。6月15。对了，我早就想问你了，你一个大男人为什么脖子总挂着一块月啊？这是一个很重要的人送给我的。哦，那是一个男人还是女人？你不说我也知道，肯定是个女的。还有什么问题吗？有。对了，你真的是孤儿吗？是。那你没有朋友吗？没有。没关系，以后我就是你的朋友了。我不
不需要朋友。哎，你别不好意思了，谁不需要朋友啊？人与人之间都是些虚情假意，就算是生死之交，也会随时出卖背叛。韩老板，东西拿到了吗？啊，出了些状况，对方好像不太愿意出手。你应该也看得出来，这件东西对我非常重要。如果你能够帮我拿到这件东西，你的酬劳我愿意翻倍。不过，你这古玩圈子特别小，大家都是靠口碑吃饭。如果这件事情搞砸了，我绝对会让你在这个圈子混不下去。韩老板这话说的，在这个圈子里，还没有我周不文拿不到的宝贝。您放心吧，我肯定完成任务。你放心啊，你只要帮我把爷爷哄得开开心心的，我一定会好好报答你的。以后不管有什么困难，尽管来找我。我说真的，不信你出去打听打听，我沈罗可是最讲义气了。你居然会笑啊！我觉得你和你爷爷挺像的，都很有趣。那当然了，我们老沈家的基因可优秀了。我告诉你，这叫祖传智商爆表。都不许动，小心刀剑无眼。我家上有老下有小，穷的揭不开锅，两位英雄是不是绑错人了？少废话，绑的就是你。这两个人太累赘，要我看，先咔嚓一个。听见了吗，你们？啊，我们老大说了，你们两个只能活一个，你们自己决定，先杀谁？没想到先经不住考验的是小罗呀！胡说，我家教养很好的，小罗不是这样的人。你再想想爱情的伟大，他可是你心爱的男人哦。我不管以前是什么人，现在他在我眼里就是个死人，杀了他！你闭嘴！换你说，你们两个，我们要先杀哪一个？就照他说的做吧。那个小伙子，这可是真心换绝情啊！他这样对你，你还肯为他死啊？是。公啊，我去了你的大恩大德，我一辈子都不会忘记的。以后每逢初一十五，我一定会给你烧香的。好了，别好了，丢人了。不光烧香，我还给你烧大别墅、大奔驰、大美女，一定会让你在那边过好日子。有警察！你回来，你快跑！拦着干什么？你出去以后，赶紧叫人来救我！别把我忘了！不跑吗？跑！爷爷，现在怎么办？凉拌，追啊！快！
是完全没有办法。还有什么办法？你赶紧说哦。跳楼。你脑袋进水了吧？跳楼会死的。这里离地面的距离是5.26米，跳下去的话，骨折的几率是99%，内出血是80%。但是如果幸运的话，你有30%以上的存活率。抓住他们！活要见人，死要见尸啊！爷爷，小罗来生在报答你了，对不起。我在哪里？我是不是死了？是死了。你再不松手，我就要被你勒死了。别以为救了我就能占我便宜。哎，他们在那儿呢！哎，站住！小罗，是我们。是我，你爷爷。哎呀，小吴啊，抱歉了哈，是我瞎操心。不过也好，这也证实了我这个孙女的眼光啊，比我这个糟老头子好多了。哎呀，爷爷，您别这么说，我这么冰雪聪明，不是遗传了您吗？是不是？确实智商爆表。我就欣赏你这么诚实。小吴啊，我这个孙女呢，看起来是没心没肺、刀枪不入，其实哦，多愁善感的，心肠也软。有个好人陪伴一辈子，是幸福的。我现在啊，就把她托付给你。小吴啊，你能答应我保护她一辈子吗？啊？我答应你，只要我再试1天，一定会护她周全。这可是你说的啊，你可不能做不到哦。等等。怎么了？
还在。电视机、电扇。你家里东西好像都没少。哎呀，太好了！这怎么了？怎么了？这是？怎么了？这被打劫了？不是，光天化日，朗朗乾坤，还有人入室盗窃呀！好像什么东西都没有丢，最重要的是钱都还在。这贼还真是够蠢的。或许他的目标不是钱。哎，好了好了，先不说这个，赶紧收拾一下啊！哎，你说在岛上一向路不拾遗、夜不闭户的，怎么还会出这种幺蛾子？以后一定得小心了。哎，给我一张，我也要，给我一个。哎呀，林老板，你放心，人肯定是有的。我们这个小岛啊，人才辈，就是。哎，小罗，哎，小罗，镇长，小罗，你有事啊？哎，有事，有好事。我感觉啊，你这个形象气质啊，特别适合担任咱们这次民俗节的形象代言人。怎么样，试试啊？我的确是这个海岛上的颜值担当，形象代言人这种征集工作，我肯定是最佳人选。不过镇长，这个形象代言人呢，都要做些什么？是不是得先培训培训？不用培训，只要你把这个鲛人服啊，这么一穿上，在咱们海岛上啊，哎呀，绕上这么一圈呀，再把照片咔嚓咔嚓这么一拍，保证你马上是光芒四射，红遍海岛啊！哎，哎，对了。咱们这次活动呢，是林老板他的旅游公司特别赞助的。你好，你好，你好。这造型我可能驾驭不了。我感觉你特别适合呀。哦不，我的颜值还是有点略低，这种工作太重要了，你还是另请高明吧啊。等，话还没讲完呢。林老板啊，还特别赞助了咱们这次的形象代言人，5000块钱呢。5000块？5000，考虑好几个月的吃饭钱。可是，要在全岛人面前丢这么大的人，到底是要钱还是要脸呢？话还没讲完呢，林老板啊，还特别赞助了咱们这次的形象代言人，5000块钱呢。5000块？5000，考虑好几个月的吃饭钱。可是，要在全岛人面前丢这么大的人，到底是要钱还是要脸呢？怎么样，好吃吧？找我有什么事？哎呀，你干嘛想那么势利啊？是这样的，明天我们海岛上呢有传统的鲛人民俗节，鲛人你知道吧？就是《山海经》里面鱼尾人身的灵性之物，也是西方神话里面的人鱼。你懂得还挺多嘛，所以我决定啊，就派你代表我们家去扮演鲛人。怎么样？这是海岛上的颜值担当才有的机会，开心吧？你们海岛上有鲛人民俗节的传统？是啊，传说呢是一位德高望重的老前辈曾经受过鲛人很大的恩惠，所以每年都会延续这个传统。那个人是谁？我都说了是个传说。吴君兰，明天扮鲛人，你不去也得去，我都答应镇长了。去哪儿啊？不是你想干什么呀？我干什么？就是找你帮个忙。我朱一样生平嫉恶如仇，像你这种言而无信的人，我帮不了。怎么着？我宁为玉碎不为瓦全，想揍我是吧？来，走，往这打，来打。
看在咱们俩从小穿开裆裤的情谊上，君子一笑泯恩仇。嘿嘿，嘿，拿着。我这么天生丽质，这种风格都难以驾驭。明天吴菊兰肯定会是岛上最大的笑话。哎呀，我这次啊，可是又赚了钱，又赚足了面子。沈罗，你简直是机智与颜值的并存，魅力与智慧的化身。当当当，怎么样？是不是特别适合你啊？我不穿。不愿意穿是吧？那你把欠我的钱还来啊！之前欠你的钱，不是已经一笔勾销了吗？那只是你赔我电视机的钱而已。电视机我已经修好了。啊？那还有被你烧了的曼陀罗，我是答应包你吃住的，但是我的财产损失你赔我。你不说我们是朋友吗？就算我们是朋友，亲兄弟都得明算账啊！你说我们现在生活这么艰难，钱还是得花呀，不算清楚怎么行呢？现在你还不出钱是吧？那你就好好的给我出去赚钱，好好出去赚钱啊！否则我有100种方法让你在这个海岛上活不下去。让开！我偏不让，欠钱还想跑路，我坚决跟你这样的恶势力斗争到底。老少通吃，不过我除外。哎呀，坏了！爷爷特地交代过，要我爹看看民俗节的。我这猪脑子怎么给忘了呢？你说这吴菊兰怎么变性了？啊？你看这衣服，你看看，现在的大娘大婶们都是什么品味啊？打扮成这样还能被迷得5迷3道的？好像不止吧？哎，亏的这帮人啊，在医院对我死缠烂打，这么快就找到备胎了啊！哼，看来我海岛第一帅的位置有点危险啊！我来晚了，走，民俗节已经开始了，来不及了。我等得快睡着了。哎，那个大头你要多留神点哦。留神什么？他可是我的发小呢。你们虽然是一起长大的，可是他15岁就离开我们这里，最近才回来。我觉得他变了，他已经不是从前那个大头了。他呀，看起来心思挺重的，跟那个傻乎乎的江一胜不一样。啊，行，我知道了，爷爷。你现在要担心的事情呢，就是专心好好养病啊。我们出发啦。其实大头倒没什么，我只是希望一直担心的事情不要发生。爷爷，你说什么？没事，走吧。哦。啊！
到医院来偷东西，你好大的胆子！不是你哪只眼睛看见我偷东西了？你还敢狡辩？你在这鬼鬼祟祟的，不是偷东西是干什么？哎，别，我走！哎。爹，你看，今年的匠人是吴菊兰。哦。哎，各位乡亲朋友们，亲爱的家人粉丝们，今天是咱们家人民俗节历年来举办的最热闹、最成功的一届。下面呢，就请我们这次的活动代言人吴菊兰带领我们一起走向民俗节的高潮吧！大家伙平安喜乐呀！哦，好啊！这也是事先安排的。吴菊兰给这些鱼吃了兴奋剂吧？小罗，我不太舒服，快带我回去。哦。小罗，吴菊兰到海岛来，到底是来做什么的？做什么？您不是想孙女婿了吗？他就特地来看你了。你还骗呢你！被您看出来了。跟爷爷说实话。其实吴菊兰，她来海岛上，她是来找人的。他说那人欠他一样东西。哎，爷，您别动怒。虽然吴菊兰的身份是假的，但是我们俩的感情是真的啊。他不是来我们家做工吗？然后朝夕相处，一来二去的就有感情了嘛。爷爷。哎，头哥，等会儿，沈罗爷爷那根本就有点事，根本就没有你要找的那个盒子。你仔细找了吗？仔细找了没有？我知道了。哎，等会儿，我这工伤怎么办呀？你嫌少啊？不是，来给我。哎，不嫌少。哎，谢谢头哥。哎呦，废物！安老板，东西拿到了吗？啊，我这儿出了点状况，暂时还没有。这都几天了。我的耐心是有限度的。安老板，您先别着急，您再容我些日子，我这次我肯定给你拿到。哎，
喂，吴菊兰，你一个人傻傻站在这里干什么？我肚子都饿了，你不回去做饭，还在这看风景。戏演完了，家人王子。你想听听鲛人的故事吗？100多年前，鲛人有一位人类朋友，他视他为知己，告诉他自己最宝贵的秘密。鲛人原本以为可以收获一份伟大的友谊，没想到得到的却是卑劣的背叛。他的朋友伤害了他。他的朋友为了一点蝇头小利，竟然出卖了他，夺去了他最珍贵的东西。鲛人被折磨得差点死掉。更可笑的是，他的朋友居然不思悔改，反而编出了一个动人的报恩故事。我真想问问这位朋友，他这么做真的会心安理得？难道就不怕他的后代世世代代遭受诅咒？如果你是鲛人，你会怎么做？哎，行了，你可真会编啊！不过你这人的心理也太阴暗了吧？怎么编来编去都是这种重口味的狗血情节？哎，我看啊，编故事你倒是没有什么天赋，你还是回去老老实实做饭吧。好嘛，今天就放你一天假，饭我自己做就行了吧？你还是找上门来了，要拿回原本就属于你自己的东西。小罗，我不太舒服，快带我回去。哦。小罗，爷爷，什么事啊？明天一早到医院来，爷爷有很重要的事要跟你讲。爷爷，什么重要的事情这么着急啊？我明天约了刘大伯，他不是老中医吗？他说能给你抓几副逼喘的。好了。哎呦，叫你一早来你就一早来，听到没？好，明早我一睁眼就去看你。嗯，乖。
记得去菜市场买点便宜的菜，把午饭煮好，再把爷爷的脏衣服洗干净哦。是吴君兰吧？今天中午12点，我们在海岛山林见。好。爷爷，爷您找我啊？没什么事，就是好想看看你。啊，我还以为出什么事了呢，好担心呢。来，坐。哎，咱们爷孙俩相依为命这么多年，你小时候啊，我还有力气照顾你。可现在你长大了，爷爷也不中用了。问题是啊，你虽然长大了，可是还是不懂得照顾自己，成天像个孩子似的没心没肺的。爷爷，谁没心没肺了？您都不看看那些街坊邻居都夸我温柔大方、精明能干呢。好，算爷爷老糊涂搞错了。爷爷啊，也不指望你将来出人头地、光宗耀祖。还有一件事啊，你要答应爷爷。爷爷是个快入土的人了，我100年之后啊，你不准太伤心。我要你好好照顾自己，开开心心的活下去，这样我才能走得心安嘛，啊！哎呀，爷爷您在说什么呢？我们现在不是好好的吗？哎呀。爷爷，您会好起来的。答应我，让我放心。我答应您。爷爷，我真是希望时光能够倒流。你还是那个给我扎辫子、给我做花灯的爷爷，我也还是那个长不大的小罗。爷爷也希望这样啊，可是啊，有谁能不长大不老呢？身份是假的，可是我们俩的感情是真的啊。他不是在我们家做工吗？然后朝夕相处，一来二去就有感情了吗？小罗，爷爷想吃你做的菜。啊，那我这就回去准备，您在这等我。哎，小罗。你后面的头发乱了。爷爷等我啊，我很快就回来了。
小罗，大头，你怎么也来了？法国一个朋友给我带了巧克力，我不爱吃甜的，你帮我消灭了它。当然啦，这个忙我很乐意帮。不过我也想请你帮我个忙，就是我正要给爷爷做饭呢。这个吴菊兰，趁我出门的时候，不知道又跑到哪里浪去了。我早上交代他的事情，他都还没做好。那你找我，这不就找对人了吗？说，是切丝啊，还是切片，还是切块，都包我身上。这个汤给爷爷喝，他一定会喜欢的。爷爷。人呢？哎，护士，我爷爷去哪了？我刚才进来他就不在，我也不知道。咱们出去找找吧，可能跟谁聊天呢。看到爷爷了吗？没有啊。哦，你好，有没有看到我爷爷？没有。你看到沈洛爷爷了吗？没有啊，没看到。怎么了，大头？爷爷不见了。什么？爷爷应该不会走远的，我们在他附近找找。你说他能去哪儿呢？我打电话也没人接。我们赶紧分头去找。好，走。你就是杜小林的后人。150年了，还是被你找到了。150年前，你们就应该想到，迟早会有今天。把领主交出来。见过一个老人大概这么高？没有。谢谢。见过沈洛爷爷吗？没有。怎么样？怎么样？事迹没有。街坊邻居我也都问遍了，都说没看见过爷爷。那我们就扩大范围，去海滩树林找找。爷爷总不可能离开海岛吧？好，分头找。呀！100多年前，你的先祖杜小林用最卑鄙的手段都没能害死我。今天，就凭你，我原以为你会有丝毫的悔改，可没想到，你居然还想杀我灭口。你和你的祖先杜小林一样。都是个卑贱下作的人，不值得我有丝毫的同情。不是这样的，不是这样的。我的先祖害了你之后，其实他非常的愧疚，所以他才会来到这个海岛上弄这么一个教人民俗节。他就是为了要表达对你的歉意，想要补偿自己的罪过，也想安慰被他出卖过的你。是想安慰你们自己的良心吗？你们自私下作，卑鄙伪善，我永远不会忘记被你们出卖的滋味，永远不会原谅你们。对不起，我不是真的想杀你，我是因为住口！还想狡辩？
我有个请求，我的先祖对不起你，所以你就算杀了我，我也心甘情愿。可是小罗，他对这件事情根本毫不知情，所以求求你不要伤害他，拜托！把林祖叫出来！求求你放过他！看在你年事已高的份上，今天就放你一马，日后你好自为之吧。问一下，有没有见到一个这么高，年纪大概60、70岁的老人从这里经过啊？没有啊。小罗，医生，快，爷爷在这儿呢。爷爷，你醒醒！爷爷，爷爷怎么样了？我看看。小罗，你醒醒，赶快打电话，让我叫救护车，快呀！爷爷，喂，急救中心吗？爷爷。